月17日晚，黄磊在微博上晒出二女儿多妹的小段视频，并配文小猫妹妹人儿。视频里多妹使用可爱的猫咪滤镜，大眼水灵漂亮，笑容甜美且陶醉，萌化一众网友的心。粉丝们纷纷评论道：我必须说，妹妹太漂亮了，妹妹长得太灵动了。黄磊的两个女儿多多和多妹的关注度一直不小，一方面因为黄磊在圈中人气口碑都非常好，另一方面也因为姐妹俩遗传到了爸爸妈妈的高颜值基因，模样一个比一个好看。而比起姐姐的文艺内敛，妹妹黄一爱更显活泼机灵，而妹妹长相跟黄磊一模一样，简直可以说是复制粘贴。而且多妹一直给人的感觉就是古灵精怪，萌趣十足，也更是一枚小吃货。黄磊也常在微博里写到小女儿和他的一些关于吃的对话，每段文字中透露着妹妹的机灵和俏皮，还有点小孩子的可爱心机，让人喜爱不已。